对，不到十小时赢10万个人看，代表大家很 care 这件事，因为这件事情真的就是很险啊，哈、哦，剧情啊，玄机中又有玄机，翻转再翻转，转给你看。原本以为啦，哦，这样子，原本以为你今天玩这个游戏就只是一个，长弩大器很常见，错了。然后现在摄影机下很多画面没拍到，凤凰跟游某机勒索要快100万吧，就有留言说，好、哦，诈骗犯遇到恐吓犯，就是两边都不是正常人，正常嘛？你看，假如今天是柯文哲，他可能打娃娃机，玩抽奖赔钱，摸摸头算了。但是你遇到了比较硬的人，就是这样玩。今天他有出来道歉了，讲得不清不楚。最后我的结论就是定一个标准，今天不管是说抽没抽奖的金额，最高限多少，多少金额以上算赌博，用抽的怎么玩什么的，花的钱跟中奖的钱，最后如果是不是一个比例的话，要定出一个东西来啊。但是就是很难定嘛。如果你说那么好定的话，那不然你说你去钓虾场，就跟老板说钓1000块一小时，钓一只虾都没有，那是不是诈骗？往下掰，一秒钟，往下掰。欸、看起来很恐怖，但是他说你最少会赔我几只虾子，对不对？我是不可能吧，夹不起来就夹不起来，他不会赔你啊。规则的制定啊，所以应该算蛮重要的。这是爸爸没空陪你耍废，生命都快没了，还管他这是多贵，强到不行，快给我水喝。My